你好，我是 Kamala Merkel， 德国 VDW 的营销总监。多年来，客户一直在问，我们为何不推出更简易的根管预备系统，只需一种工具就能完成整个根管预备。我们知道根管治疗并不简单，以往这个梦想有点超乎想象。幸而在2008年，嘎森耶尔博士提出了创新的单支错往复运动概念。他以这种崭新的概念质疑了传统的根管预备方法。跟我们合作研发了 RaceBrook 根管预备系统，只需要单支错就能完成根管预备，那就是单支错根管预备系统。现在让我来简单概括地介绍一下 RaceBrook 的影片。在第一段，我将介绍创新的往复运动，让你的工作比以前更安全可靠。第二段会播放一段立体动画片，示范如何使用这设计精密的工具，以简化工作流程，让根管预备超乎想象完美极简。第三段会展示这系统的高品质和一次性使用的特点，令根管预备比过去更高效、快捷，并为控制交叉感染定义了新标准。如果你想知道 RaceBrook 是否适合你，参照第四部分就会明白这个系统如何比过去的系统更易于使用。祝你成功。 RaceBrook 是我负责过的企划中最具挑战性也是最令人兴奋的项目，当中有很多不同的零件要精确的配合，才能使这个跨时代的单支错根管预备系统得以成功。这值得大家仔细看看，这项发明一定会令你印象难忘，令根管预备前所未有的简易，也让你在进行根管治疗时更易成功，得心应手。